今天带你们看看，大部队继续出发去扒拉生蚝这天，猜猜究竟发生了什么？竟让我们半路连滚带爬的回去收拾起了家。老姊妹们哈，直播完事之后哈，带着俺们去扒拉久违的生蚝，好久没去扒拉了，还不知道能不能今天扒拉到呢。咱们去看看啊，看今天咱们大部队再次出发能扒拉多少。小老妹儿引领时尚潮流怎么样？哎呀，我太搞笑了，不刷标，赶快走吧。带上咱们的战况啊，咱们今天继续出发。老长时间哈不去扒拉生蚝，真有点想念呢。别说俺们想，我也想啊！哇，俺瞅瞅老太太种这个花生，咱看看哈，好样呢！哎呀妈，今儿天好的，前两天哈绵雨季一直在下雨，今儿这个天老像样了，没有风儿，风和日丽的还恼火。昨天老太太带我哈去爬那个悬崖峭壁，今天你看领我就上哪去了？小老妹儿能行吗？行。哎呦，我给小老妹儿理完了。哎呦，小老妹儿，有没有种小时候的感觉？太有了！俺们小时候哈，经常走到这样的地方，放个学哈，穿个降道，走回家。老姊妹们哈，咱瞅瞅，就现在这个景象好不好？蓝天白云，你看上面还有那么些羊，还记不记得这两只小羊？以前小羊崽的时候，我还录过视频。这个东西长得可快了，过了2、3个月，你瞅瞅长得老大呢。讲个花的功夫，你瞅瞅，你俩都走得那老远了。咱们又来了，老姊妹们。看老太太站在那儿，感觉没有什么可捡的可能。哇，咱瞅瞅这小水儿，哎呀妈，清的老妹儿，它哈里层是蓝色，到岸边都是这种碧绿色，到这个叶底哈就是这种透明的了。好不好看？咱说。啊？好看。老太太说她捡到大货了，妈，捡到大瓷了。老妹儿。管什么没有？你猜我给你带回来个什么？我谢谢你啊！咱就瞅瞅这个像不像搭的？是的，今天带咱们印这个生蚝壳吧，找找咱们当初的回忆。管好吗？没有啊，老妹儿，妈妈那走吧。妈，有吗？妈。你别学，跟你走就对了。别看哈，这个小生蚝小，它也是生蚝，还扒了几个给我手引呢。第一个大货。妈，行，小老妹儿，捡一个算一个，真行啊。这个还不行，我那个酱头小海蛎子大。学名叫生蚝哈，它还比不上咱们平常在海里赶的酱头小海蛎大，正个的。咱都瞅瞅，下边的壳都抛个稀碎呢。别说以前的大生蚝了，小的都没有了。妈，老妹儿，你看看，今天的第一个大货，100血呀！妈，挺大呢。老太太干什么真能干，就是有毅力。将小生蚝也捡一包来去。妈，走啊！咱不稀扒了吧？没有，你看溜满操那老姊妹们来了哈，也没退下去。正常俺们扒了生蚝都在那边。死心潮没退下去，你看看老太太今天哈就扒了一些小卡了米，没有东西。小老妹儿走啊，回家正好姐回家把家收拾收拾，做饭。打道回府了，老姊妹们，今天又是满载而归的一天呢，哈哈，太满载了啊！前方高能预警，咱瞅瞅，蚂蚁又搬家了。就说明什么呢？明天天又不好了，小老妹儿，我刚说哈，今天天好的，明天绵雨季又来了。妈呀，一对一对的哈，老了，你看这边还有这个东西哈，预测天气预报就太准了，相信自然的力量。老妹儿，这一圈卡路里消耗的挺大吧？能够用。溜达来溜达去哈，怎么跌了矿去的，怎么跌了矿回来的。哎呦，我太有意思了！老姊妹们啊，要发财了，看没看什么？
喜鹊来报喜了！要动婚了。哎呦我的妈，有野鸡，他俩要动婚了！我们到家了啊，老姊妹们！一个生蚝也没抱着。霸着了，俺们4员大将嘛！哎呦，有意思！老姊妹们哈，俺们瞅瞅，楠楠下了播这个状态，家里没有如此之乱过。我们在直播间哈卖货的时候，俺妈在这边非常辛劳的给我当这个后勤部长。你瞅瞅哈，今天做这些菜，哎呦我那看看呢，戴出咱们的手套，我要去干后勤部门的工作了。咱们现在接水哈，我准备先把卫生间收拾出来哈，老姊妹们。我真是在我印象里从小干到大，真的都不干活。老姊妹们都不相信，他们说我楠楠你还会干活。哎呦我，咱就看着就来就得了。咱们只是哈在互联网上看我天天不干活，因为我每天都在拍视频剪视频，咱知道吧？就私底下咱就来就得了。这种还是那句话，慢慢了解吧，多来楠楠的视频里看一看楠楠是什么样的。哎呀妈，老妹儿，你那个镜头是不是给我照的老丑了啊？哎呦，我能原上起来吗，老妹儿？石城刀妮，石城刀芬妮。小老妹儿，哎，姐收拾的快不快？嗖的啊，你看看80%收拾完了，老快了吧？我天天抹个地，我他妈都要趴地上去抹呀！哎呦，你看咱收拾干不干净？锃亮的。抹最后的卫生间咱收拾完了，咱们开始收拾其他屋了。老姊妹们，咱看看楠姐收拾的锃光瓦亮的。在农村哈，小老妹儿老好了哈，家里有点水什么的呢？和楼去吧。走，回家哈，收拾厨房。我跟咱讲，男的天天老洁癖了，家里不收拾这么样哈，我都感觉我睡觉我都不踏实。你就学吧，即咱们有美貌、智慧与勤奋于一身的女人，正格的。你看这锅盖都刺我眼睛了。不要夸大了，但是很亮啊，就是很亮。楠姐，你是不是总爱绿色？你怎么什么都爱买绿的？我钟爱绿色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事儿。最后哈，咱们就差这个刷盖板就结束了。辛苦了，楠姐。不辛苦，要不然俺妈也得干。不辛苦是吧？太孝顺。咱就这样引，你还不知道咱姐怎么了？从小到大就是。真的，楠姐有时候就是嘴上不说呢。你居然说我口不出来，我可听着了。我说你嘴上不说，但其实你什么活你都干，这心疼真的。干多少年了？哎呀妈，在我印象里，小老妹儿，你还别道，你小时候7、8岁我就开始干。你都说我干多少年？多少年？成手了，成手了。我从一个新手都变老手了。你说吧。我看这个锅盖都已经锃亮了，还刷呀？我有洁癖，必须锃光瓦亮。你说你不累谁累，楠姐？真的。又闪瞎我的眼睛了。小老妹儿，姐终于要完事儿。真的，你明白吗？啊，说个不中听的话，你现在像个驴似的。哎呀妈，苦就是干呐，怎么？但确实是这回事儿。Later， 老姊妹们哈，楠楠收拾完了，跟咱展示一下哈。楠楠收拾完，这是卫生间，哎，这是咱们的卧室。简单的收一下咱们的厨房，咱瞅瞅亮不亮？它老姊妹们，老亮了。Nice。